在上一期视频里，我用自己 DIY 的键轴组装了一把小键盘，所以在本期视频里，我想和你分享如何用我手头的设备，花费2个月的时间，迭代10多个版本，打造出一个完全没有办法正常使用的机械轴。现有的机械轴主要分为4种触发方式：金属弹片、电容、光电和磁。金属弹片需要专门的切割和冲压设备，以我目前的能力是没有办法加工的。最后我选择了磁触发，因为我手头正好有上次做光箱剩下的磁铁。那磁铁是如何触发电路的呢？这是一个霍尔开关，当它处于一定强度的磁场中时，内部的电路就会导通，相当于开关闭合，磁场消失，开关断开。原理清楚后，我们开始做结构部分。首先我们需要画出轴体的3维图纸，在凯华的官网可以找到类 MX 轴的详细图纸。根据图纸画出轴体之后，我们需要对内部进行改造，移出弹片和一些多余的结构。虽然1颗磁铁就能触发霍尔开关，但是为了平衡受力，我在左右各加了1颗磁铁。只是光枪上用的磁铁太大了，我又找到了一种尺寸更小的磁铁。虽说光滑打印机的精度可以达到 0.03 毫米，但是我们将打印机的表面放大，还是能看到细小的层纹。这些层纹就是轴体卡住的原因。解决办法也很简单，就是用10色厘米加的手艺打磨。在12000墨砂纸打磨之后，再涂上一些凡士林，这个0.1版本的 DIY 磁轴就可以正常工作了。可是这样的结构只能做出线性轴，那我们如何才能增加一些堕落感呢？这个简单，再加一组磁铁就好了。将一组磁铁放在上盖里，位置和轴心上的磁铁对应，处于相吸的状态。这样在按下的时候，手指只要依次克服磁铁吸力和弹簧的弹力，堕落感就出现了。这是0.2版本的 DIY 堕落磁轴。可是你应该看出了这里的问题，这是常见的堕落轴轻轴的动作力曲线，堕落感是出现在轴心移动 1.5 毫米处的。我手上没有能够测量动作力曲线的设备，不过依靠我的脑补，0.2版本的堕落曲线应该是这样的。严格来讲，这和正常的堕落轴并不一样，它只能算是一个初始力度比较大的轴，而我们希望的堕落感是出现在轴心运动过程中的堕落感。这个时候我突然想到，我之前做的光箱里就有这样的结构啊，那我们能不能把这种结构放在机械轴里呢？这就有了0.3版本。秉持了打不过又加入的原则，我将0.2版本中的轴心做成了类似于轻轴的2段式结构，并将弹簧放在了轴心中间，这样轴心首先克服弹簧的弹力，再一起突破磁铁的吸力。在触底之后，轴心之间的弹簧释放，2组磁铁吸合，轴心复位。不过这个版本里出现了一些之前没有想到的情况，就是这样复杂的结构导致了一系列的问题。最直接的体现就是轴心的间隙变大，我反复尝试修改，可是现有的空间已经很难再操作了。我在刚开始做的时候，脑子里想的都是 MX 轴。MX 轴哪儿都好，就是空间太小了。常见的机械轴还有欧姆龙和 ALPS 这类相对小众的轴体，但是现在它们的优势就非常明显了，体积足够大。我参考手上的罗技 G 轴和 ALPS 轴，再缝合上 MX 轴的轴心，重新做了0.4版本的堕落磁轴。现在充足的空间能够放下所有的结构，并且能够保持稳定。这个版本也是我在上一个视频中使用的版本。之后我又做了一些尝试，比如将0.1版本的结构移植到大空间轴体上的0.5版本，和完全靠磁铁的吸力来复位的无弹簧0.6版本。经过6个版本之后，我们终于有了线性磁轴和堕落磁轴。我们还可以通过更换弹簧和磁铁来达到对手感的微调。其实在这6个版本之外，还有很多次失败的尝试我没有在视频中展示出来。有一天我和我的朋友说起这些轴的时候，他突然问了我一句，说那个弹片就真的没有办法做吗？之前我说过，我选择从磁轴下手是因为我没有办法做弹片，手工弯轴不现实，冲压设备又没有。但是当我拿到0.15毫米的铜片时，我觉得我可以试一试。在这里我参考的是 ALPS 的 SKBM 系列，因为它的弹片结构比较简单。我计划的工艺一共分2步，首先是下料，将薄铜片按照轮廓切割，然后是成型，在切割下的铜片上加工出所需要的结构。
那我如何才能切割出一块只有指尖大小的铜片呢？这里我们就要用到先进的数字化制造技术 Photoshop。其实很简单，给铜片拍个照，导入 PS， 加个蒙版就好了。其实我真正用到的方法和上面说的原理是一样的，蚀刻片。如果你做过模型或是电路板，你对这东西一定不陌生。原理非常简单，遮盖住想要保留的部分之后，将铜片放入腐蚀液中，暴露在腐蚀液中的部分会被溶解掉，剩下的就是我们需要的。那问题来了，我们如何才能遮盖出我们想要的形状呢？其实方法各位已经见过了，用打印机。光固化打印机就是用屏幕控制紫外光的形状，一层一层的将树脂堆积起来。首先用光敏蓝油在铜片上做一层光敏涂层，光敏涂层经过紫外光照射后会固化在铜片上。接下来用打印机的屏幕固化蓝油，固化完成之后，将铜片放在显影液中显影，并去掉未固化的部分，我们就得到了一层蒙版。然后将整体放进腐蚀液中，腐蚀完成之后，打磨掉蓝油，就得到了想要的形状。下好料之后，下一步是成型。我打印了2套模具，第一套用来压出凸起的触点和加强筋，成型工具我看到圆珠笔头就挺合适的，就直接用了。第二套用来弯折弹片，把中间弯折出角度来和轴心配合，最后将所有的零件组装起来。以上就是我这2个月的全部工作成果，严格的说就是没有成果，因为这些轴都没有办法正常使用。那什么是一颗合格的机械轴呢？优秀的手感、稳定的触发、持有的寿命、低廉的价格。我做的这些轴没有一条符合，其中最主要的原因是出在打印这种加工方式上。打印件儿层纹就需要手工打磨光滑，但是经过我14厘米加的手艺之后，每个零件都会变得独一无二。这意味着什么呢？这意味着把2颗一样的轴轴心互换之后，就都没有办法正常工作了。另外，打印件的变形也是一个问题。树脂打印件内部应力是极其复杂的，时间一长就会变形，有可能今天好用，过几天就会变形卡死。另外就是成本，虽然树脂很便宜，但是在打磨组装需要花费大量的时间。我在上一期视频里一共用到了20个轴，而这20个轴单单是打磨和组装就花费了整整6个小时，所以我这些轴更多是一种原理的展示。如果合理的话，批量生产应该会克服我刚刚提到的问题。如果这种原理并没有实际使用价值的话，那就当我在做一次行为艺术啊。有些朋友问我说，你为什么不去申请专利呢？因为我清楚这些轴的水平，厂商一定比我更清楚。如果有一天真的有厂商做出来这些轴，那么就靠看过视频的你们了。感谢你的一键3连，你要是能点个关注的话，那咱们俩是一辈子的朋友。咱们下个视频见。